当系统要检测一张印刷品或由相机进行拍照，在高解析度的相机拍照下，产品上凹凸的细节也能清楚地呈现，即使是细微到只有 0.64mm 的死亡印刷，足以满足任何精度上的要求。再将这张影像交由我们的检测软体，在每秒钟有30张影像的高速下，也能一张不漏做完全部的检测。您也可以使用多台相机，满足任何产品上的特殊工艺，例如脏点、凹凸偏位、轮转印、背面脏点、色差、纸张皱褶、上漆瑕疵。如果产品上有需要解码的工艺，例如 QR Code、Data Matrix、Barcode， 软体能帮您将每个码解出，并记录下检测过的每个码。除了解码，也能够应用在许多不同的机器上。能够如此灵活地做应用，归功于数十位包含台大电机与台大资工的研发人员，与我们自主研发的产品、条形灯具、RO 控制卡、弧形灯具、环形灯具。公司从台湾发迹，世界各地有越来越多印刷行业采用